如果粮食不够吃，你基本也可以同时告别猪肉、牛肉和炸鸡了。这个世界上并不是只有人才吃粮食，世界上44.7%的粮食是给牲畜的，甚至66%的玉米其实根本不是给你吃的，而是给早晚被你吃掉的动物们吃的。比如我们的好朋友猪百万，3斤粮食饲料才能让它长1斤肉，而7斤粮食饲料才能让牛百万长出1斤肉。单单中国就有8亿牲畜和几十亿只鸡鸭嗷嗷待哺等着吃粮食呢。不光它们，要知道粮食里面还有一大部分叫做工业用粮，它们被制成乙醇，加入汽油，连满大街的汽车都在嗷嗷待哺等着吃粮食呢。所以你还天真的以为粮食不够吃可以吃炸鸡呀？我们幸运的生活在一个粮食产量安全的国家和这个美好的时代，但还是要说每一粒粮食都来之不易，珍惜粮食吧，少年。我是不白痴，我真是太有文化了。